上海，目前拥有20条地铁运营线路，500多座地铁站。通过这个总里程数全世界第一的地下交通网络，你将去往哪里？徐家汇到了，人民广场到了。We are now at 可以带上我吗？想问一下，您到哪一站下车？我到海伦路站下车。五角场。我到三门路。到飓风路虹桥站。您去做什么？坐高铁出去玩。准备去哪儿玩啊？洛阳。到崇光庙买日用商品。去上海多伦现代美术馆看一个声音艺术展。声音怎么做展览？它集结了很多中国当代声音艺术家的一个作品，所以我也很好奇它会是一个什么样子。那您能带我去看看吗？可以的。虽然去过不少展馆，可我还真无法想象声音如何做展览。它这种声音展览里面就都是音乐类的东西吗？是这样的，艺术家呢会通过多种方式、多种媒介去呈现他的声音艺术作品。实际上不仅仅是音乐这一种形式，比如现在听到鸟叫觉得好像还有一点艺术的性质，但是好多汽车的声音就是噪音，像这种东西会成为艺术品吗？有一种声音艺术形式叫田野录音，完全去记录在这个空间里面的自然的声音。你怎么会对这种声音的展览特别感兴趣？其实我本身是学古典乐器的，所以我觉得去看一看这种声音艺术的展览，可以让我的音乐审美能够多元而且丰富。聊着聊着，多伦路的文化名人街到了。这条颇有年代感的路上，没想到还有一座如此前卫的现代美术馆啊！听路，这个应该就是你说的声音展，因为听嘛，不是听路吗？怎么一上来都是文献？还好有策展人给我导览。张老师，您看看这个您认识吗？ CD 唱盘，但是它是有缺口的啊，打口的。上大学的时候，专门有人到学校里面去卖打口碟。对，打口碟其实最初进到中国的时候，它是作为洋垃圾过来，它的那个外壳和它本身是很好的塑料的原材料。但是进来之后，特别是年轻人、音乐迷，突然发觉这里面承载的是一种文化的内容。整个九十年代，中国最早的一批去听流行音乐、摇滚乐，甚至是一些前卫实验音乐的，都是通过这个途径来的。就像一个淘金的这样一个过程。这个作品是艺术家严俊做的，叫打口。他就在家里面把那个 CD 盘在地上滚一下，有点咯楞咯楞的那个声音，所以呢，他就把那个声音录下来，和这个唱片放在一起作为一个作品。声音艺术可能是从声音、从听觉作为一个出发点，它所使用的材料应该是多维的。虽说是多维的声音展，可旁边的视频大屏幕还是太过夺目了。这难道不会喧宾夺主吗？艺术家杨家辉《消音状态》这个作品其实是一系列的，看这个画面你会发觉好像觉得有什么东西有欠缺。没有锣鼓喧天，对对，没有锣鼓喧天的那个东西。艺术家把音乐系统里面所谓最重要的乐音去掉，其实是提醒大家，我们不能只是关注那些在最前面的，或者是在最中心化的那些东西。他还有另外一件作品是演奏了一个柴可夫斯基的一个弦乐曲，他把那些乐音全部去掉。那些稀稀嗦嗦的噪音啊，那些所谓的不被听到声音就会呈现出来。而旁边又怎么会有雪花电视出现在声音展览中呢？这个作品的名字叫《瀑布》，你会觉得这是个瀑布吗？乍一看就像电视墙一样，但是您说是瀑布，可能感觉这个雪花点是不是就是瀑布？王长存，他是上海的一个艺术家，他的一些关注点比较特殊。声音艺术里面其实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技术手段叫实地录音，他在听瀑布的这个声音的时候，他的意识里面出现的是电视机的雪花的声音，就做了这样一个作品。我们更多的时候在用视觉去定义声音，那么我们能不能用声音去定义一个视觉？这个电视机跟这个楼梯也有关系。瀑布的声音的喇叭呢，是放了一排，当观众开始走这个楼梯的时候，他看不到这个视觉性的部分，但是他可以一直听到这个瀑布的这个声音。这个就是声音，它能够建立一种视觉不行，但是我的身体能够进入空间。神奇，声音能够构建空间，声音又能够见证真实。我当时是做了一个作品，是关于交通信号灯的。我在欧洲旅行的时候，发觉欧洲很多过马路那个交通信号灯是有一个声音的，是为盲人来做提示的嘛。中国也有。有一个有意思的现象是，交通信号灯的样子是一样的，但是每个地方它使用的声音是完全不一样的。比如说，我听到现在全世界这种节奏
啊音色响度，其实跟这个城市里面的人的行为方式有很大的关系。香港满街都是滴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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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滴，而且频率很快，快点走，快点走，快点走，城市的节奏。对对对，挪威很多时候是要你自己去摁一下，但是在日本，它南北向和东西向是不用不同的声音。声音它不仅仅是一个声音艺术，它其实跟我们日常的生活有很大的关联。生活确实处处有声音。声音它本来就存在于自然界，也是人感知或者去理解世界的一种方式。举一个例子啊，就是我有一次带我家的小朋友去看一个动画片，我首先关心的是它的视觉和它的这种叙事，但是我家的小朋友在听到音乐一响起的一瞬间，他就跟我说，哎，妈妈，这个是小提琴。过了一会儿他说，哎，这个是钢琴的声音。然后我就惊讶于为什么一个小朋友他好像在视觉之外他先感知了这个。所以我就想到了，其实小孩子他在肚子里的时候他没有视觉，但是他有听觉，所以听觉其实是我们人最初开始去接触这个世界，而且就是确认自身的这么一个很重要很重要的这个渠道和载体。这个展览里面你会看到声音的作品很多时候是通过视觉来呈现的，我们的五感它其实是相通的。最早的这个抽象艺术家像康定斯基，他是非常喜欢音乐的，他甚至说画面它就是一个有音乐感的内容。所以在艺术家这里，视听它本来就是一体的，只不过你到底具体的采用怎样的一种方式去表达它。那音一对声音的关注又是如何开始的呢？我最开始接触是因为我开始听摇滚乐，在高中的时候就一直想着有一天能不能自己也做乐队，然后毕业之后就开始做乐队。上学学的也是音乐类的专业吗？没有没有没有，我上的跟这个完全没有关系，纯粹是爱好，纯粹是喜欢。2004年开始我开始做自己的这个偏实验类的音乐，而且开始使用电脑在做音乐。这个跟2000年开始互联网进来有很大的关系。计算机音乐它本身有一种新的逻辑在里面，它有一些原来的人演奏不能做到的这个事情，所以这里面有很多很有意思的，所以就慢慢吸引我去做那一块的。怎么从音乐最后去做声音艺术的？这个中间发生了什么样？是两个契机，一个契机是我开始就实地录音，因为当时我有一份工作是做声音设计，是会使用到大量的声效库。有时候我会想，为什么这个声音库里面没有一个冲热水瓶的声音？因为冲热水瓶一直是我小时候很强烈的一个声音记忆，它是一种知识，通过声音你可以判断这个里面的空间，对，空间还有多少。后来我才意识到，原来录的人都是欧洲人、美国人，这不是他们的声音，所以我想录我们自己和我相关的声音，所以我就开始去录声音了。另外一个是我在2004年的时候开始在高校里面教课，我开始遇到我的同事，慢慢接触到当代艺术，知道哎有声音艺术这一条线。那您做的第一个声音艺术作品是什么？您还记得吗？我记得，从我的角度来说，应该是2012年，当时我做了一个节拍器的一个作品，在空间里面放了4个节拍器，把这个声音从它本身的这个物质性上面拿出来了，作为一个独立可以被思考和感受的一个东西。原来。声音艺术就是把声音作为一种途径，通过声音去感受或思考。听录不只是聆听一个个作品，也是聆听声音艺术的发展之路。对我来说，艺术家的这些作品也是文献的一种样态。在这个展览里面，我们其实挑了比较重要的三个展览。我第一个展览呢是2006年在英国伦敦策展人策了一个叫中国发电站，这个时间点是2006年。我们知道2008年、2010年，那么中国有奥运会和世博会，所以西方对于中国崛起其实有很大的好奇心，想去通过不同的途径去了解中国里面的一个部分，就是声音。这个展览叫唤醒巴特西，但是对我来说呢，它更多的还像一个声音艺术前史。2013年，这个声音的这一部分展览叫转速中国声音艺术大展，这是在中国当代展览史上声音艺术第一次作为官方的一个展览里面它出现。这个展是西岸2013年，正是上海西岸蓬勃发展的开始。没想到声音艺术早就作为展览加入到了这场城市更新。第一个展和第二个展都是其实跟城市化进程是有关系的。那么第三个展2021年是太原的地方声景，它谈的更多的就是这个地方的声音，这个地方的物质，这个地方的所有的生活和我的一种亲近性，我的这种情感上的连接。你好，我喜欢的新年好，新年好。
就这个展览当中有哪个作品是能够展现出太原这种在地性的声音图景的？建筑师陈浩作品此处无声啊，他录了很多太原的这个声音，他就有一堵黑的墙，墙上呢是有感光的设备，观众要拿手机去照，照到感光的亮度了，哎，它就开始发声了。我在哪里，时间点在哪里，录了什么东西，用了什么设备，这个动作其实是个探索的动作，就是你探索这座城市的，像一个通过声音来呈现地图。从传输文化自信到表达城市更新，探究在地生活，声音的领域在一次次探索中更加广阔而深刻了，充满着艺术的感觉。人类是一种很奇妙的，有一种新世界的感觉。就我之前有过实践，就是我去录过音，但是看展是第一次。来看展的话，就会感觉让这个声音艺术更加具象化。除此之外呢，还有一些像理论上的补充啊，能更加的去了解到声音艺术。声音艺术已经很奇妙了，馆内竟然还有一场身体缺席的旅行。为什么叫身体缺席的旅行？不得人去旅行吗？对，身体缺席的旅行也很有意思，就是非常符合我们今天的一种生活状态。我们发现很多人他们就是非常依赖每天看的视频来获取一个信息跟体验，其实就是在媒介中信息的一个传递。技术时代的背景之下，我们是怎么重新理解人类的自己的存在的？身体缺席的旅行是借由技术让心灵回归家乡。鸿雁长飞光不度，这边是有一个高宇涛的作品，他生活在德国，可以看到他是站在莱茵河的河畔，与 Siri 一起念中国的一首古诗《春江花月夜》，他念上一句 Siri 就会念下一句。江水流春去欲尽，江潭落月复西斜，就是像一种乡愁一样的感觉，穿越了也。就像这首诗讲的一样，它在同样的江面上，可能会跨越一千年的时间。你的物理空间在今天被这个媒介消除掉这种距离的感觉。我们就把它跟这位生活在德国的印度籍艺术家 Sarah Datta 的作品放在一起，也是有一个手机，他编写了一个程序，这个装置它是会自动刷抖音的。这个摄像头采集了信息以后，上传到网络，找到相对这个图像的关键词，再反过来生成一个新的。 Data 他是在中国生活了七年，然后又回到德国工作，然后高宇涛是在德国生活了八年，又回到中国工作，所以把它放在一起，我觉得非常有意思，就跟我们这个身体缺席的旅行很相关。虽然他们的身体是在场的，但是他们传递的信息却可以让没有这种跨文化跨地域的经验的观众去得到这样的感受。身体缺席的旅行是带着思绪去到现实之外的世界。这个影片讲的主要是在人类消失以后，在一个没有人的公寓里，但却有两个声音。你可以看到这个音频的线条在抖动，就像在对话。其实这个声音的主体是这个公寓，他们要讲的是就是在人类消失之后未来的生命的一种可能性，叫做公寓独白。当然艺术家们也从未停止关于未来人类生存的想象。这件作品《一链河》在一个充满水的地下室里面，有一点超现实的元素，一些文本也漂浮在了这个空间上面。整个作品讲的是就对于一个虚拟偶像的一种迷恋。实际上这两个展品之间相同的一个点，我觉得好像都没有人在里边，更多的就是未来的一种智能之间的对话。对的，它取代了我们。对的，它也是 3D 制作的，那个人物也是虚拟的。在这部影片的最后，像您说的一样，智能最终跟房间融为了一体，身体变成了他的房间，房间也变成了他的身体，这样一种状态。不知道是虚拟融入现实，还是现实被虚拟吞噬，但生活中的我们确确实实的被改变着。这件作品它是关于就是亚马逊的叫土耳其傀儡这样一个平台，在上面发布任务，全世界各地的劳动者都可以在这个平台上面去接这个任务。艺术家林博彦把他的想法发布在这个平台上面，让劳动者关掉显示器，然后拍摄屏幕，屏幕就会形成一个反光，你可以看到这种拍摄者自己。对对，而且他的这个美学也很像，比如说我们古代大家画画画那个肖像画是用笔画的，是用油画画的，但是这个可能是属于我们这个时代的肖像。说着是身体缺席的旅行，可每一件展品似乎都在提醒着我要珍惜每一个身体在场的当下。
关注技术时代或者回应当下问题有关的一些主题。这个展览我觉得它对我来说一半是策展，一半是我个人的创作的一个延伸。您之前创作出了什么样的作品？之前的作品是用一个像60年代科幻一样的一个主题去回应今天的问题，是一个有点科幻色彩的短片。做策展人和你做艺术家之间身份的变化会让自己感觉有不同吗？可能需要更多的沟通，不光是跟艺术家之间的沟通，就是还有跟观众之间的沟通。我们这次的作品也是非常希望跟观众建立了一种开放的一种联系，观众一进到这个展厅里，来到这个作品面前，他们就能得到一种身体上的感受，然后这种感受是领先于这个理解的，让他们去在这个观展体验里面可以想到一些新的东西。我觉得艺术的魅力就在于它永远在打破我们既有的观念、既有的思维，保持对这个世界的一种好奇心，然后保持一种敞开和发现的能力。而这种敞开与发现恰恰是多伦现代美术馆保持与时俱进的秘诀。我们的美术馆其实是中国最早的一家关注当代艺术的公有的这样的美术馆。2003年美术馆建成开馆，20年的发展历程当中，其实整个美术馆的行业和生态变得非常的丰富。对于上海的市民来说，到美术馆看展已经变成了一种非常正常的、自然而然的生活方式，这也见证了这个城市的文化的发展。那就跟着馆长一起走走，听听这条美术馆所在的多伦路有什么故事吧。它的两头都连接到四川北路，刚才我们也看到一块老的路牌叫窦乐安路，这条路就是一个叫窦乐安的传教士买下来的一块地，当时是一个 L 型的无名的小河蚌，填了以后就取名叫窦乐安路。他在这里造了自己的宅子，在他的楼下是有咖啡馆。我们现在看到个牌子公飞咖啡馆的遗址，鲁迅先生经常也跟一些进步的青年在这里讨论那个木刻艺术啊，谈论文学创作的一个地点。但是这个就建筑比较可惜，在90年代的时候就拆掉了。因为他买了这块地，修了自己的宅子以后呢，就吸引了很多的这些商人啊、富啊、有文化的人来到这个地方，于是这条路就兴盛起来了，开展很多活动，孕育了中国现代艺术的这个种子。这个建筑它就是一座中式的教堂，非常有特点，是为了纪念1870年到中国来传教的费启红，所以就取名叫洪德堂。教堂的对面我们会看到非常有现代感的店，设计感很强。对，所以在这里会感到一种时空的对话，历史的厚重和当代的这样的一种灵动的这种穿插哈。坐在咖啡馆，听得到变迁的历史光阴，也听得到生活的温暖日常。从小在这块地方长大的，其实希望自己长大的地方它能够更好。这边每一栋建筑我都画过，包括像之前拆掉的那一排石库门的房子，那个其实是我童年里面的那种真正的回忆。我现在在做的一个咖啡叫做上海石库门，就是想把一些过去的东西给带回来。你不觉得它是一个上海人大部分的回忆吗？就你在石库门里有什么样的回忆？被打的被爸妈教训的回忆。记忆中最深的其实是饭香，因为大家是共用那个厨房，到楼下你就能闻到那股香味。哦，那是记忆中的叫熏鱼啊之类，这种就是很上海的味道。那个时候人和人之间可能关系更近一些，邻里之间每天都能抬头不见低头见。对，就是会有很多鸡毛蒜皮的小事情啊，但是又很开心。多伦路是一个非常非常有文化的一条街，它历史有了，但是创新的东西它其实变少了。那我想的是能够做一点自己又开心又热爱，然后可以给大家带来一些不一样的东西。路边有艺术的无声浸染，像我们美术馆在这条路上，我们一直谈的一个主题就是如何以当代的文化和艺术来激活这个历史。我们曾经做过很多的公共艺术项目，这个空间是所有路过的游人可以休息的。其实你会看到游客、外卖员、清洁工也会在这里休息。如果我们不说的话，大家会以为这个建筑好像本来就在这里的，其实是一件艺术作品。是让艺术作品能够和整个社区和多伦路产生链接。是的，也成为了一个新的景观吧。还有革命年代进步之声的余音绕梁。这个路上有一个很重要的文化旧址，中华艺术大学。中华艺术大学它有一个特点，就是它的办学的理念非常的平等，强调自治，以及当时它聘请了很多的名人，像陈望道、陈抱一、徐信之。
中华艺术大学在多伦多上存在的时间其实是很短的，大概就是一年多的时间。鲁迅曾经好几次到中华艺术大学来发表演说，给学生们讲课。所以说中华艺术大学某种程度上也塑造了多伦路开拓先锋的这种风格。是的。听了展，听了路，殷一说要带我再去一个地方，还要听什么呢？其实我小时候呢在这一段活动比较多一点，我对这个桥还是有一点很亲近的地方，因为我有两个作品其实是在这边，一个呢是偏剧场型的一个，还有一个是偏影像型的一个作品。桥也是可以听的吗？我自己其实一大部分声音方面的作品跟城市空间有很大的关系，我从小在上海长大，所以说城市对我来说不仅仅是一个地理空间了，它其实是一种文化形态，同时也是一种心理的一种状态。桥是一个很特殊的一个地方，它横跨水路，连接陆路，很少有人在桥上停留的。偏影像型的，选四川路桥它就是因为它跟我的生活记忆有很大的这个关系。邀请了一个音乐家，自由即兴四种乐器，不同的时间点，在这个桥的不同的位置，它有人声，有小号，有萨克斯，还有笛子，有清晨5点多钟，晚上9点多钟的，然后有上下班高峰的时候，最后它是作为一个影像装置的方式，在空间里面做了一组桥，人是可以走到这个桥上，这个艺术家在四个方向在这个演奏，就是自己脑子里要形成成一个乐队的整体的感觉。对，上海这个城市什么音乐能够代表它，对我来说真正和这个城市的声音能够硬核的东西是自由即兴。我就站在这里，然后我们听这个城市的声音，你说它是有规律的还是没规律的？大概是无数交响曲的交汇吧。另外一个您说是剧场。剧场就是在，也是在这附近吗？就是在这里。作品叫聆听的六个姿态，当时我们在这个桥以及河滨大楼以及虹口公园设了6个点，观众到了那边之后呢，会有一个信使送了一封信给他，告诉他哎，你如何去聆听这个城市的这个声音。这样比较有意思的是，那个作品其实到最后只有一个观众，因为一个观众所以说就是整个效果是非常非常好的。为什么一个观众反而效果好呢？他能够更加投入进去，因为我们那封信看了之后全程都要止语的啊，不和其他的人去说话。另外我看到这个观众的时候我才意识到啊，他很适合，因为他是一个作家哦，他本身对于这个文字也很敏感。这个作家其实就是 BTR。 原来是老朋友 BTR， 下一站还去过他的摄影展。除了摄影和写作，没想到他对声音也感兴趣。你又出来扫街了？对对对对，哦、有个旧书市集，来晃一下。哦，挺好挺好。据说您是一个唯一的观众。对对对，聊到那个、是唯一的参与者，正好就在这里。BTR 带我来到了其中一站邮政大楼。您作为唯一的观众，当时是什么场景？就是非常神奇的一个体验，因为当时英语老师给了我一个耳机，里面会播放一些跟这个城市不太一样的实验音乐，然后在这里就让我再配着这个音乐来看这个城市的场景。当时看到东方明珠，那天云特别美，东方明珠的尖顶好像要刺穿这个云，还有有一个马扎带，我记得在这个路上晃来晃去。所以那些后来我都写到我小说里去了，就是那一天的神奇体验，深刻的印象。深刻的印象，对对对，因为坐在这里听这个音乐再看城市，好像是看到了一个电影镜头一样的，我就感觉我好像是抽离出来了，就是我不但是一个参与者，又是一个看着自己在参与这个项目的观众。还有一个是在苏州河的那个桥上，就把我的眼睛蒙起来了，我就听到各种各样声音，有的我能识别，比如说一个刹车的声音，因为下桥嘛，还有我们助动车的由远到近再到远的声音，还有一种是一种很古怪的，有点懵懵的，但我脑子一直在幻想，这好像是一种怪兽。当你把那个眼睛脱下来之后，是那个河边有一个施工的这个车在打这个地基。曾经不被注意的事物随着声音涌入 BTR 的生活，带来新的灵感。参加殷老师活动之后，我就把整个体验写到了我的上海胶囊里面，因为我觉得这个声音就像一个个就是记忆的小胶囊，就是植入你的脑子。后来我也开始做播客嘛，我就把这个城市的声音剪到这个播客里面，从那个上海的延庆路一直到五原路一直到淮海路，有非常活跃的声音，然后还有上海野树在菜场门口聊天的声音，就各种声音，做了一个像声音旅行的节目。我觉得这也很有意思，把这个城市的声音串起来之后，它也像一个个像蒙太奇电影，很好的一个漫游的方法。从声音出发感受世界，
在声音艺术中打开探索城市的新思路。今天的漫游之旅结束了，下一站会去哪儿呢？